也没学的多了会演绎原来都做不嘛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各位平安。平安。那我们今天怎样样哦？今天特别的开心。今天呢，等下对吧？我们呢，我们看呢，你妈这把咱们毕业干，把咱们呢，这个车拉着他就，还有嘛个出了后，等下还有嘛。我们一起开手欢迎来自香港的各位弟兄姐妹。你马这里是提了个证来了。刚才我们已经诵读过了经文。马太25的嘛，你是？马太福音第24章。有些俺呢，是第一个你个证嘛。45到51节。等下，参加是然后呢，满是然后个讲的一个大了。这里是讲到论善恶仆人。这边呢，和的等下是被苏克里呢有几嘛节呢，在街头呢，那哪里就别来一了。这一段圣经是主耶稣正在用比喻来讲。你不咋看那个，和乱有个说哈就咩那什么苏克里希望主耶稣第二次再下来的时候，就是希望可以看到这个善仆。这边什么苏克里你不不有看的，但那个今天的看啊，但那个拉少好了一下大东西。主耶稣第二次再降临的时候，他会带着礼物、奖赏以及审判的权。你嘛，那采用CD 3每个这边那采用的，我个人讲到就是好像是连续剧一样的，今天是最后的一堂。CD 今年第2那讲这嘛。过去的第1讲、第2讲已经讲过了。所以说，你就看呀，那路自路那个，就看嘛来，你嘛在说什么了？主耶稣降临的时候，又会像挪亚时代那样，临时就来到。对没？所以说，你挪亚这边在造呢，俺们得救了，那送得救没？当主耶稣用这个比喻来讲的时候，有3类的人。对啦，挪亚对吧？挪亚一家。那米耶一种马哈就说哈。还有一些是不接受神的话。我呢，还所以说还得跟你在造呢，加说的。也是提到这些主耶稣的仆人。这边呢，所以说，你不会看呢？嘛就看那嘛，就了了，就嘛在那里了呢。主耶稣第2次还没有降临之前，他就借着神的话语、圣经来提醒我们要怎么过日子。前面那所以说就看样子那第2嘛是哪来的？因为圣经里面说，没有人知道主耶稣是哪一时、哪一刻会来到。参加是有来你们那啦。所以像我们对主有信心，像那个挪亚对主有信心一样。参加那按那个人的那，其实那个动荡学呢，是有那个的。挪亚的话，他把他的一生献给主，他对主的信心是十足的。刚才我那个老沙宝做的呢。从哪里可以看到呢？就是从挪亚造方舟可以看得到。第二我跟你看有做没印度。他盖了100年左右。我的参加嘛是农美，农嘛呢有做区别啦。如果他对主没有信心，如果他对自己没有耐心的话，他所要造的船也是没有办法完成。对面呢，参加跟诺阿罗西有那罗百的方面。所以我们要信实，像神信实一样。米说白说可以就看你不就看呢，还有拉少好呢一下大的解决了就看嘛，那干的嘛。主耶稣第2次降临的时候，要带着奖赏、礼物来奖赏来给我们，也带着那个审判全世界的权利来到。有些我跟你跟咱们在家呢那个同啊，那参加是咋看的那个同49节到45节到49节就讲到那个好的仆人是善良的仆人。参加是咋看的那？你是多的出干啥去？他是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那参加你是当
善良又是忠心的人呢？在45节里面我们可以看到，阿罗阿样查了呢，阿罗你这啥啦有错的呗，比呢阿罗阿样是啥嘞？阿罗。他就是知道什么时候该分配食物给那些人，他就按照那个所被安排的时间去进行。那么有什么呢？有个海南的经济说你讲的道路，有个安内军的有什么呢？有干嘛做嘞？那个主人的话呢，安排所有的工作给那些仆人，然后他就往国外去了。对不对呢？参加自由的哈的呢，有的呢你是讲呢，阿罗阿样查的，关于加啥，我们要比呢阿罗阿样查的都是这样的。中文圣经里面说，谁是忠心有见识的人呢？为主人所派管理家里的人，按时分粮给他们呢？对不对？有的呢，做买，刚边呀，杂货边啊，那对不对？安内啦。他是尽责任的一位仆人。对面有些行什么有的呢，有用牌自由杂货比如呢，做嘛不像人家把他们呢，有些那嘛有家的道路，有几笔过去，有的有了嘛那个。47节里面让我们看到主耶稣称赞他，然后就是会把他该得的礼物奖赏给他。对面呢，对嘛是诺贝加个嘛。我们刚才提到挪亚。提过泡沫会嘛是，诺你做嘛做嘛没有杂货的啦。挪亚他也是一个很良善的仆人，又是忠心的仆人。当然是我的嘛，我愿意是你的我的嘛。我们来看创世纪第6章22节。当然是我的嘛，我愿意是你的。创世纪第6章22节。当然对嘛，我愿意是你的，来。圣经里面怎么说呢？米耶麦诺就按那个神怎么样吩咐挪亚？诺跟你米耶呢，他按错没？挪亚就这样，凡事听从，然后照样行了。米耶呢，有个很多真的来，当然诺你马路你米耶呢按真有没？挪亚就按照神对他的吩咐去行动。你知道呢？记得不？没讲。他没有自己个人的思想的成分在里面。对面的话，当然你是说讲啥那对不对？所以让我们看到挪亚是一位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那你马上就挪呢？挪现在哪里也来？那我们今天坐在这里的每位，有没有像挪亚这样的心态，或者是这样的顺从神？每个人做点哪个还有去面了？我们能够接受神对我们的要求，按照圣经所吩咐的吗？每个人按人错一分啦。我们敢不敢按照神对我们的吩咐去遵行？有嘛？那好呢，有这个是要扪心自问我们是否能够按照神的吩咐去进行？那么其实你有拍那个嘞，你蛮好嘛是。然后4章7节又怎样说呢？第7章第4节怎么说呢？你嘛古原因以后呢会干嘛咯？第8到第9节。虽然也比这俺原来会好嘛。现在我们来看第9节。他说那诺亚就才有多少来谈咯？圣经里面说挪亚他是一个义人。
有的那米耶的，有体系上的米耶的提过来，强求买，代求买来。他把他的一生献上给神，然后跟随神。有爱养的，爱养和了，对，弄阿天在农大有很多创作。在那个时代，只有挪亚是义人。对面米耶有在生活当中呢，是有的。所以神非常的喜悦挪亚。对面呢，弄个这边呢，米耶那是这个米耶有在干那爱的呢。神为什么会这么的喜悦挪亚呢？在那个面的老人跟你说，希腊的人那你诺亚的那米耶的就是不。从圣经里面让我们可以抓到一个含义，就是他是一位敬畏神的人。米耶的就是不呢，有就那路嘛，在你就那路的呢，米耶呢，就当面清楚把他面。每一天他是跟随着神。对不对？有的那米耶的上在那呢，来摸了的。所以他是很专心的听从神的话。有的那米耶爱懂干那呢。他是听从神的话。对不对？有米耶的就是不，但是呢，米耶懂那好不？但是呢，米耶的啥就米耶你摸的路，米耶现在哪里就完了，就实际他不？但是呢，因为他愿意听从神的话语，所以他就很了解神的心意是怎么样。米耶保证米耶的路就米耶，俺们是路米呢。神是有威严的，神是有权柄的。对不对？米耶的爱讨解，你查看一下，他们来就慢慢的可能来了，正确不？他们呢？他敢相信说神吩咐会发生那个水灾。他也相信。对面你都到处去你米耶那路当中呢，巧一点没？所以洪水泛滥在地上，他愿意按照，或者是他敢按照神的吩咐去进行。你刚才说的了呢，米耶的爱头也多，他慢慢的跟买来个嘛讲嘛。不知道各位相信吗？圣经里面所讲的就是神的话语。他们就是保罗的那。保罗让我自己有这个的嘛来，你买进去嘛？圣经里面说，凡孝敬父母的必蒙福，我们相信已经可以接受吗？那买进去了，的那在米耶你有没查到有考呢？也很大的人买进嘛。主耶稣会第二次降临，然后会来审判世界，你们相信吗？米耶的刚说有些关的人买进去嘛。凡相信他的、爱他的，主会接他为天家，我们相信吗？米耶的妈妈你刚说他们有那出来的咱们买进去嘛了。凡爱他的会跟他一起统管世界，一起做王，你们相信吗？这边呢，将来的人啊，俺呢，我觉得将来，俺的嘛，我觉得俺的跟俺这么我将来就等那蛮个理解。我们要接受，要相信是根据神的话语的真实，而不是要按照自己的思想、自己的意念去做。这个是呀，就那这米耶等下有多米耶？我们的神是公义的。米耶嘛不嘛怕米耶？神是永远不会改变。我想干了不？在爱里面。也很大的结果，有才有道，可能打了米明白了。他会用爱来审判我们。这边呢，和等下米耶也到了，对不对？这边按着来去明白，对不对？这就是神对我们所说的话。这个正确的参加自由参加的论自由的呢。如果我们能够像圣经人物里面的一些人物这样对主有信心的话，sampai so ayo kalenge adu ayo ba gal so ayo an ti ko lo ayo ni na jo ne ayo ne ti ko lo bi ju sama la adu da kong ne 圣经里面也是启示给我们看到，当我们爱主相信主的时候，有一天我们会跟主一起做王。za ni ti dewe la ma 我们再来看一段圣经。我们什么启示录对吧？你猜第20章原来第4节到第6节。看不来就跟来了。我记得了。
是ข้อที่4启示录第20章4到6节，4到6节。อาจารย์กูกินแต่ละรอบ cái mình chết như với người nga những mà từ đó cho mỗi mà những mà với từ đó những người cho họ được giá hạt đó ở kho giờ này Isu các con sakit kamu ta miye các người trong pada này tu juga jada cho họ được salah na ya mau mà ayo mà gì à yo khai quy mô mà quy mô mà không mà tu mà thà quy ta yo hơi đi không mà yo hơi alang mà gì à yo khai quy mô dùng mà đã và ayo mà ude lao khai nè thì hết cũng đang đi nó lệ siêu cho họ được thì hết cũng mà đang lao kia mà ude la cứ ude bebe lao của mẹ ude bebe lao của là quên cho họ cứ là đâu ta nhiều cho họ mẹ nhiều cô thì cô siêu gì ayo mà biết ta bầu mà ra ayo mà nhiều hậu khai phi ya yo khai nè thì hết cũng do như nó thế rất nhiều người là người ta na有阿姐在搞后面的年跟阿姐从家带了。这段圣经过去我们有提过，所以呢，相信各位也是蛮熟的。真的就在那不觉还该说哎呀起过了，不别别了都别了。这个是在大灾难的时期所发生的。对面呢，起过哎呀个了个，起过哎呀个了个，和个别了个和等等于中路很样，别人很样，等于中路可以来对不对？就是那个时候会有7年的时间，所以那7年的时间里面，刚才我们读的就是告诉那些弟兄姐妹信主的人。对不对？很样了，有的很样，等于中路上班是可以。靠哎呀，为了提的那必须不带来了一个。当主耶稣第2次降临的时候，会带一些还活着的人回天家。那么必须不带可以来的那个呢，和没有说还有讲哎呀，为了来咋打呢？你呢？没有说还讲哎呀，为了咋打的，不咋不啦？可以咋个米也得讲的咯，米也比别子的呀。就是那些还没有被接回天家的弟兄姐妹，就会面临到这个苦难。对不对？哎呦嘛，必须不拿的比别这样好可以了，或者那都那个弄都没。那些没有被接回天家的，就像挪亚一家的人。哎呦嘛，那还有接着他们会面临到这个苦难。没有书记，没有书记没。无论是饥饿，米也来把种，把木的呢还干嘛？就是要忍受那些没有信主的人对我们的逼迫。有的那是被书卡里面没有阿玛的。还有会出现那些敌基督的人。上面那个没抄袭的就是啦，你懂。最后那些敌基督的人会来掌管这个世界。还有嘛，去买有的那期待对哪个东了来，哪哪个东了然后呗。然后有一个中文怎么叫？像密码一样的那个chip会放在人的身上。对不对？和干嘛都的那不，哎呦嘛，那还要放在几多那谁啊？和干这里的。凡是没有他们给的那个记号他们都会去屠杀那些人。你都很头的那个，哎呦，好创好有咱们哎呦嘛，那蛮当然的。那凡是有他们的记号的那些呢，他们就不会去
逼迫。对面呢，ayo mak hemu tanah, ayo lo, ayo di mama moko, ayo moko tanah, ayo tadi ni kalau itu tahu, ayo tadi di sana. 敌基督会出现，然后会制造他的那个偶像给世上的人来跪拜。Misalnya macamnya, mijek bila du tanah cuan, tahu kerja tapi mungkin tahu, hay aja. 那个时候就是在世界上有逼迫的时候。对面啊，就开展了，觉得人家来还有的呢。我们应该怎么样在神面前坚持我们的信仰呢？对面现在就搁在那里。如果我们会有那个逼迫的那个年代，基本没得多了。我们就不能够犯那个轻了。农民话没得咋的都得好多来吃了。不知道是否会有饥饿？我们对面还养的呢，我们马边一头。那一段时间不是太长。说工资去了的呢。凡能够忍耐到底的。Sampai Yesus kali Thomas saja jangan lakukan. 主耶稣对我们有应许。Nggak ada sekolah di zaman nanti bagaimana? 你们要跟我一起做完1000年。Tapi呢，sampai Yesus kali bisa kodau呢，对Yesus biar biar有天经样的传呢。那些能够坚持到底的人，你这披萨比如呢，还有路途有了的，还有当家干兵嘛嘞。就必做祭司，在神的殿里面侍奉神。你现在把路就在路的呢。当跟主耶稣做完1000年的时候，就做米边讲嘛，讲做那个道路在那里，你也没事，你们嘛没事的有两个。凡死的人都会复活，然后来到主的审判台前。米呢也大家有完了在其他。神会审判所有的人。我你现在按照那个必修辅导呢，还有他这个挺需要创下我的呢。就是那些能够忍耐到底，一直到主耶稣来接他们回天家的时候。你不提过修保证还有嘛？这些在包他们家的态度。所以呢，第二次的死就不在他们的就不会影响他们。目前呢，米现在家他搞不上的。不在他们的身上，就说主耶稣接回天家的这些人就不必受到神的审判，或者是地狱的审判。哎呦妈，你也就觉得就是说呗。他们已经到神那里去了。那么很多人就觉得拿钱的差不米现在人他就觉得米现在家大家不让他们，那么很多人得辛苦面。不知道各位。想回到天家，无忧无虑，没有眼泪的，没有战争的，没有悲哀的，不知道各位所渴望的吗？后面什么爱的老人呐，就比现在人他就觉得女差什么的。启示录里面告诉我们说，在神那里没有什么困难，没有出什么的，没有饥饿，没遇到什么的，没有眼泪。对，但是你拿车进来了，你突进来家门里头。在神那里只有欢喜、快乐，有盼望。因为我那个乖养乖，没得啥。就不必像今天一样有生病有工作等等。那对不对？但是为啥么？但那参加进来看来是有。如果我们想得到神的应许的话，我们要像那个善良的仆人一样，要信实忠心。Dulu lo tanah, adi mama ni miye ni dulu mama biasa yang ni dulu cuma lah dulu hujung dia malu. 我们永远会跟神同在。你不觉得呢？参加嘛是有咋看到的？那原miye yang当然嘞，好了嘛。第二方面，我们来看那个恶的仆人。参加嘛是咋看的呢？2000年呢，俺是第一个你爱他哪咯？48到50节这里说到。参加嘛是咋看的呢？miye ayo ayo俺那参加嘛是参加嘛是那么个爱我你从更高的马上来的。这个恶仆
仆人啊，不但是凶恶，又是没有见识。Aga terus pulang aga no azi mia itu dia bidang tu saya jiwa soal tu me. 他们好像就是挪亚时代，不相信神会给那个洪水泛滥世界。No yo dengan no yo jangan lah yo mak nyamuk me. 他们看到挪亚在做什么，怎么生活。Apa ni ayo mak yo ane ejin ayo mak dah mana? 但是他们不相信挪亚所说的话。Ayo mak macam cuak. 他们 Ye ada. 不敢相信说神会审判世界。 Tapi saja bagi zakat tu ni hai dua dengan ini tu. 所以呢，恶的仆人就是如此。 Dari sini lah muncul formasinya. 他们也不懂预备自己的预备自己的生命。 Ada dari sini dia berjamalah dan macam ini tu. 我们单单相信神是不够的， Kamu jizama dan yang macam. 我们已经得救了，还是不够的。 Kamu jizama pada ni yang yo jadi zakma lemah. Kamu jizama pada ni yang jizama zakma lemah. 不单是说我们得救的缘故，所以要侍奉神。 Apa ni nak mikir sampai lah pada ni. 但是因为我们今天成为神的儿女， Sampai esok kali yang esok ni ada lalu jangan lelok dah nak. 神的灵住在我们的内心深处。 Mikir si ada dari si orang thapa tapi akan nombor dulu lah ni. 因为神的灵住在我们的心里面，所以我们要行善是自动自发的。 Tapi mikir cuma ada nak yo jadi cepat cepat ni zakmu zakar dah sini. 所以我们已经信耶稣的人，我们要懂得分辨是非。 Soalnya mana abu nggak ada soalnya nggak ada. Emang. 有聪明的5个童女跟愚昧的5个童女。 Soalnya nggak ada, mana nggak ada. Nah ada banyak tu, yo jenah ayu mah, tiga orang jenah. 10童女的比喻，一开始的时候，他们有的油都是一样的。 Nama kau? 有油。 Citaคนนี้ไหมยากไหม 他们拿了灯。 Apa ni? Tiada kele, tak ada mata cuci pada mana ayu ayu anak ayu kapiuไหมล่ะ 过了一段时间，因为他们没有办法坚持到底的缘故，已经睡了5个人。 Soalnya nggak ada, tak ada dua. Mikir ada ni kele masihnya pada mana ayu mau cita dan pun sama mana ni lah ni lagi itu. 有5个聪明的，知道神会来，虽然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但是他们去买油来，然后来预备，来等候主人。 Apa ni soalnya mana nggak ada, tak sampai mikir hanya juga paling kebadan yang hanya nak amalan dunia ini lah. 那愚昧的5个童女，就是他们没有个别的在预备油。 Sampai sekali punya, ayo mana punya. Soalnya mana nggak ada, tak ada nama jiwa ni. 当主耶稣降临的时候，那些5个愚昧的，他们的灯油已经干了。 Cita kedua banyak, ada banyak nama mana. 要怎么点灯也是点不着，因为油已经没有了。 Ayo masuk ke mana nggak ada, siapa ni soalnya nggak mana nama ni. 这5个愚昧的童女向有油的人求，请给他们。 Ayo mana punya nak nggak mau gaduh. Ngapa dulu ni lah mulai tak mahu kan tu kerja malam mulai. 他们就说，我们只预备自己所用的，我们没有特别的，或者是比较多的为你们预备，没有的。 Tapi ni malam tu tu nak nama puasa ni jom dia tu. 所以这5个童女去找买油的时候，主耶稣已经降临了。 Sampai esok kan kau ni lentah tu dan ngagak tu miye ni tu lah. Miye ni mana ni shock. 所以已经预备好的人，主耶稣会接他们到天家。 So kau mana ngagak anak lalu anak ni pusat leu kau ni, pusat leu kau ni. 5个愚昧的童女，不管怎么敲门，主人也没有为他们开。 Miye yang apa umat tu dia. 主没有回应他们。 Miye yang apa tu doa ni apa.
主对他们说俺都忘了谁呢？我不认识你们。对不对？你买的垃圾，你参加种的地，我还是觉得下次了，俺那你留过你。我们在世界上不管做了多少的善事，明天呢，讨论嘛，真需要嘛，纯粹了，的呢，这是嘛，弄得么，的呢，明天嘛，这样干嘛来？如果我们不听从神，不相信神的话，也没有办法进去神的国里面。对面参加嘛，是啥？那有俺那边就这来的呢，有那筹，筹，明天刚筹得啥干的嘞？怕害怕的是。恶的仆人，他也是随便这样的对待他的同工。有刚筹得买表，拿就哦。厌弃他的同工。就俺的呢。有国家的呢，在一个月就抢的，都表演一点。他们就过这个欢乐的生活，享年庆祝。咱别按老养长了，你把比多点的。到时候要给粮食，他们也没有给。对不对？嘛，参加嘛是啥的呢？就人啊，那个呢。所以这个恶的仆人是怎么样呢？你能没参加有点错，接近不这点错，都干哎。说我们可以比较，就是说他可以说到是我们今天当然信主而没有按照主的心意生活的人。错，你就比头呢，干哎。就是只凭自己的观念、自己的思想来生活、来侍奉。对嘛这里今天聊完了嘛？第一哈，那么是现在。我们再来看圣经约翰一书。第一哈，那么是你现在。3章第10节。งั้นใครคนไหนถูกมาหรอกดังนี้แหละจึงเห็นได้ว่าผู้ใดเป็นบุตรของพระเจ้าและผู้ใดเป็นลูกของมารคือว่าผู้ใดที่ไม่ได้ประพฤติชอบและไม่รักพี่น้องของตนผู้นั้นก็ไม่ได้มาจากพระเจ้า约翰一书3章10节这样说：从此就显出谁是神的儿女，谁是魔鬼的儿女。凡不行义的就不属神，不爱弟兄的也是如此。对不对？这里的人呢，你越早呢，你越早嘛，那啥道子就是让他我们可以怎么分辨是谁是神的儿女，谁是魔鬼的儿女？对，女人的爱头就女人的爱头罗嘛，错不呢？就是不按照神的吩咐去遵行。约翰哎呀，你这个人你讲对不对？嘛搞的呢？如果不爱在我们里面的弟兄姐妹的话，他就不是神的儿女。对不对？这里的人呢，有还有嘛，下手好的，然后慢慢的米业上变变了。所以让我们借着这段圣经来思想一下来反思一下自己是否是有爱心。第约翰对吗？现在那是公开了吗？约翰一书2章15到16节。งั้นผมคือมาหรอกไทยพอแล้วหรอกอย่ารักโลกหรือว่าสิ่งของในโลกถ้าผู้ใดรักโลกความรักของพระบิดาต่อพระบิดาไม่ได้อยู่ในผู้นั้นเพราะว่าสารพัดซึ่งอยู่ในโลกคือตัณหาของเนื้อหนังแล้วก็ตัณหาของตาและความทะนงในลาภยศไม่ได้เกิดมาจากพระบิดาแต่เกิดจากโลกและโลกกับสิ่งที่ยั่วยวนของโลกกำลังจะล่วงไปแต่ผู้ที่ประพฤติตามพระทัยของพระเจ้าจะดำรงอยู่เป็นนิจ约翰一书3章15到17节这样说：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它里面了。因为凡世界上的事，就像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并今生的骄傲，都不是从父来的，乃是从世界来的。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唯独遵行神旨意的是永远长存的。
그럼 때문에 이 작은 집에 가을 좋아하거나 미예 가을 지야 요 된다 아 내가 如果我们贪爱世界，就没有爱神的心。 이 작은 집 가을보다는 그 대신에 주자라는 如果我们贪爱世界的话，世界就会来掌管我们。 미예 그 주자라는 不是神来掌管的，是世界来掌管。 아버님 내자다 지체지 포 랑이 포제 자주네 아그베 주자라는 거 랑이 포는 랑은 내자다 撒旦是从外面从情欲来试探我们， 때문에 시우자 내 사단에라 所以死是从撒旦而来。 아니 그만은 지면은 미예네 되네 但是永远这个是从永生是从神来的。 때문에 그 시우자 시우도 내 사단 아그베 우주주라 나는 시우자 시우 因为我们被魔鬼所迷惑，所以呢，我们的身体有一天必要死。 내 사단이 마비가라니 아주 정하다 나가 그 요소미에 그 대시야 그 사람한테 비교를 那我们怎么让可以不用给魔鬼来试探我们呢？我们就要多多亲近神。 미에 아들라 그 대시들을 넣었다나 아들 요즘에는 뭔가 가리냐면 当神住在我们知道神住在我们心里的时候，我们必定战胜所有的困难诱惑。 아버님 아줌마 미에는 마비 주자네 아버님 미차를 쓰유에 요래 대로다나 미차를 쓰이네 샤르지 지도 요래 대로지야 아그 기운 그 자조이 그가 했다나가 미에가 이거 비도를 해다 所以凡是不听从神的，不按照神的心意生活的，圣经里面说要把它丢在外面黑暗里。 là như chúng ta đã nói rất nhiều lần rồi sự tự thế người thế sao tại nhà này là tại 必被丢在外面黑暗里，然后咬牙切齿的哭。 nó mới trả xong phải xong mà cho một lỗ đó nè 如果我们不想住在这个世界的时候， 아들 저를 누구 유진한 분 알로 마사르지 미에 미한 내가 라츠 그 카피로的那그제제 如果有什么困难是成为我们跟随神的拦阻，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去战胜它。 미에네 에 다루에 전쇼 사자지요 인초이프 네 미에 미하는 그냥 但愿我们愿意按照神的话语来生活，让我们能够进入神的国里。 때문에 이런 자나 요하나 로가 얘기 따라 미에 그 물에 와가 求神祝福今天有机会听到的每一位。